你个老东西，你是真找死啊！啊，这红利众医馆是我祖祖辈辈传下来的，想要我交出地契，你做梦！要你们家的地契是给你脸了。江少，再打这老东西就没命了。地契，老东西，我限你3日之内交出地契，要不然啊，我就拆了你的中医馆。你敢？我敢。我说到做到。爸，谁干的？是江鹏，他要抢咱们红利中医馆的地契，你记住，千万不能给呀。爸，有没有人？快来人！有没有人？哎，江叔，你快救救我吧，我爸快不行了。江旭东，谁让你把人叫到这儿来的？别脏了我医院的地。是，求你救救我吧，以后要我做什么都行。江少已经发过话了，整个医院里谁敢救你父亲？你想害死我吗？江叔，救救我爸爸。当年做完我也会报答你的，乔治。就你这穷酸样，给我当狗我都嫌晦气，赶紧带他滚。要是这老东西死在这儿，我告你扰乱医院秩序，你就等着在牢里给你父亲受孝吧。乔治，快乔治，乔治。爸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你的。你说就凭你们爷俩跟我斗，何必呢？这命没了不说啊，连自己心爱的女人都保不住。不过说实话，你这眼光是真好。珊珊这个腰啊，捏着是真软。哎，脑子也好使，这招就是她给我想出来的。下辈子投个好胎啊，废物。这人怎么了？这是什么情况啊？这个不会死了吧？要不要报警啊？医院后门发生事故，赶紧派车过来救人。恭喜你激活了体内的邪医血脉，里面有我的10万药方和9000上古针法，希望你能参透。谁在说话？后世子孙必须涅槃重生一次，才能激活真正的邪医血脉，无可破敌，文可辅以针法救人，大成后还能起死回生。现在我就将心法和所剩真气传授于你。真气，涅槃重生。那我是死啊！我张旭东既然没死，那欠我的都要给我10倍奉还。闭嘴，庸医！人话都听不懂，难怪是脑子没发育好。好啊，那你等着。爸，你醒了？这怎么可能？赵主任，该你了。张旭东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我道歉就是了。只有畜生才不懂得信守承诺。你说对吗，赵主任？大小姐，自己许下承诺，自己兑现。我。哎呀，叫的真好，不愧是混畜生道。你，赵主任，今天值完班，你先回家休假几天吧。好。审讯
轩轩，既然你不义，就别怪我了。你放心，赵主任的见死不救，医院一定会严惩的。那真是太感谢了。哦，对了，还不知道你怎么称呼啊？我叫沈轩轩，你叫我轩轩就成。大小姐，不好了，沈老爷病情加重，快不行了。大小姐，林清玄，我爷爷他。轩轩别急，你爷爷还在世。臭小子，你又想干什么？难道让沈老爷子死了也不安宁吗？住口！张旭东，你刚才的意思是？我猜测了，爷爷是中了很深的毒，所以陷入假死状态，现在需要马上逼出毒素，打开心肺。大小姐，张旭东就是红利中医馆的一个学徒，连行医执照都没有，他能懂什么？一般，也就比一些只会随便下定论的庸医好一点。你，大小姐，他可不能信啊！你能救我爷爷吗？八成吧。大小姐，动遗体可是大忌啊！闭嘴！你张口闭口就是爷爷不能救了。我现在不想管你，你要再拦着我，我就叫保安。爷爷，爷爷，你怎么样了？爷爷，你现在感觉好点了吗？好不好？大小姐，调查清楚了，老爷的药一直都是赵德柱负责的。他人呢？已经跑了。跑得还挺快。派人给我找。掘地三尺，也要把人给我找回来。是。萱萱，既然沈老爷子已经醒了，那我先告辞了。你去哪儿？我送你一程。萱萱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们赶紧上车吧。张旭东，你怎么敢打我？你把张旭东打我，你快把我废了他吧！滚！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小子，你既然敢打我儿子，你准备怎么死？哪儿来的老狗啊？怎么见人就咬？哼！居然敢在燕京市这么跟我说话！哼！你是活得不耐烦了。江总的威风可真不小。今天我算是见识到了。哟，是沈小姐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得要问您的好儿子呀。爸，别跟他们废话。你闭嘴，蠢货。沈小姐，都是犬子的不对，届时啊，我派人送300万到贵府上，以表示小小的一个歉意。爸，蠢货，你给我滚回家去。江家的势力也不小，别意气用事。萱萱，谢谢你替我着想，但这江家，我迟早让他们付出代价。对，张旭东没死，还救活了张东升那个老不死的。他们去了红利中医馆，能为您效劳是我的荣幸。这里是？这个就是江家一直想强占的红利中医馆。当初他们逼着我爸交出地契，我爸不肯，他们就把我爸打成重伤。我带着我爸去寻医。他们还带人把这墙拆了，所以才变成了这副样子。这江家也太过分了吧！都是我没用，守不住我们张家的几代财富。你放心，以你的医术，一定可以重振门楣的。讨厌！我们一起去拿地契吧。嗯。张旭东，我说你怎么就不长记性？好不容易捡回一条命的你不知道珍惜，还在我面前晃悠。哎呀，我看你是真他妈喜欢送死啊。江少，你跟这种垃圾废什么话嘛，他自己送上门来，不正好把地契抢过来吗？还是你懂我。李珊珊，好歹我们曾经相爱过，没想到你竟如此歹毒。张旭东，你自我感觉未免也太良好了吧，你也不撒泼尿照照自己，牵过手就要谈恋爱了，瞧你那衰样，连我们江少一半都赶不上。今日之辱，我记下。李珊珊，我早晚让你后悔。江少，他凶人家。一条狗而已，一会儿我就让他跪下给你道歉啊。
上。张旭东，你什么时候这么能打？别急，你马上就知道了。你敢？张旭东，你敢打我？张旭东，你怎么敢打我？你，把张旭东打我，你快把我废了他吧！滚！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小子，你既然敢打我儿子，你准备怎么死？哪儿来的老狗啊？怎么见人就咬？哼！居然敢在燕京市这么跟我说话！哼！你是活得不耐烦了。江总的威风可真不小，今天我算是见识到了。哟，是沈小姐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得要问您的好儿子呀。爸，别跟他们废话。你闭嘴，蠢货！沈小姐，都是犬子的不对，届时啊，我派人送300万到贵府上，以表示小小的一个歉意。爸，爸，蠢货，你给我滚回家去！江家的势力也不小，别意气用事。雪雪，谢谢你替我着想，但这江家，迟早让他们付出代价。